看到你，来，握手。哦，按手嘞。没关系，对不对？还要买。拿到了，我们回家吧。买了一个小的锅底，然后跟一个鸡肉。Hello， 昨天晚上有买麻辣锅的汤底，那今天午餐想说来吃一个就是麻辣的乌龙面，那可以配它昨天的鸡肉，然后这个就是我上次说非常好吃的乌龙面，超 Q， 跟店里面吃的一样的那种，配上2个鸡茸的甜不辣，蔬菜这样子，好，很简单，那我们开始吧。Hello，我们刚刚从华南市场回来，看一下今天买了什么东西。今天买了2条稍微比较大一点的鱼，就是红条斑，这一条好像200多块，
然后这个是澎湖的加治，这一条好像是130、140这样子。然后还买了2个小菜。我刚刚买的时候，我刚刚以为是烟熏猪头皮，不过我刚刚在装盒的时候，我吃了一口，发现它有点甜甜的。对，然后这个是应该是豆皮吧？对，猪头皮的话是60，这个是50块。再来是刚刚有买一个这个米粉，跟那个阿姨说我想要做小卷米粉，然后她就推荐这种米粉，因为我之前通常都是买那种干的，那她就推荐我这种，她说这种煮起来会非常的好吃，然后我想说我来试试看。然后台风天好像有稍微涨价的蛤蜊，不过还是很便宜，1斤是110块，那我买了200块这样。再来是3个蒜头70，然后这一把香菜是70，然后空心菜，一般我没有那么常买空心菜，不过刚刚就是120，然后看起来好像蛮嫩的，所以我们就买了。然后这个是要做小卷米粉的那个蒜苗，对，这个也是20块。OK， 以上就是我们今天去华南市场买的东西。这只加治，我现在要马上煎来吃，虽然现在是5点半，但是就开始煎吧。准备用新锅子来做今天的晚餐，我的红条。